Rock, rock, rocking on heaven's door. Rock, rock, rocking on heaven's door. Hey, Danny. Hey, Vic. 你有没有选举权？有欸。那你今年会不会选举？我彰化人。那你要回去吗？今年选五都，你是白痴吗？我不懂，我是美国人。那我来教你。啊，好，给我点旋律。好。现在在选的是五都之争，我们有台北市、新北市、台中市、大台南、大高雄的选举。台北市苏贞昌还有那个郝龙斌，可是有五个人在选，你知道另外三个是谁吗？我也不知道，因为他们没有关系。除了选市长，我们还有选议员，还有选里长。你问我议员有谁，里长有谁，我也不知道。里长辈，你们美国人根本不知道我们台湾选举的文化，跟美国民主完全不一样。怎么不一样？到了选举的时候，就是是什么抹黑跟政治迫害的时候。真的吗？我要告诉你们，现在是政治迫害的时候，因为都是对方的敌营告诉我们，我们一定要坚强团结，台湾才有未来，选给我，我才是台湾的代表。 No， 你可是个什么的台湾？打出政见出来，不该出来的就关进去。你知道还有什么是在选举吗？新北市有朱立伦，还有蔡英文，其他人有没有人在选？好像有，又好像没有，因为他们也不重要。只有蓝跟绿在选，只有蓝跟绿在选，我们没有其他选择，只有蓝跟绿在选，只有蓝跟绿在选，我的 my god， 只有蓝跟绿在选。只有蓝跟绿在选，只有蓝跟绿在选，我们没有其他的选择。哎 ，Danny， 再唱一遍。只有蓝跟绿在选，只有蓝跟绿在选，没有其他的选择，我们没有别的颜色。